浩姐，你嘛知影，妈从来不勉强你，一定要徛在恁爸爸那边。啊，不过这边，你讲的是对的。你即马应该爱做的，就是当作什么代志拢无想起来，然后继续以如师的身份，替渔夫尽处减刑的机会。 你莫安尼，总是怀疑恁爸爸。妈，伊过去是要对待你的，敢讲你即摆阁摕迄个讲话？伊伫啊准讲会当用伊的钱势，阁权势来去买人的人生，还阁有尊严，甚至用钱啊去买是非对错。所以，我合理的怀疑，伊是用暴力，还阁用金钱来逼张玉夫出来替我出面。 曹医生，是你，是我一时的疏忽，害你失去宝贵的性命。头前哪有人跪在路边？是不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 丁律师，迄天你甲骗我卡，我甲波波拢有听到你甲张玉夫伫个讲话，讲什么车祸的代志？你是不是伫迄个时阵就知影伊是甲应信龙是凶手？你啥都无甲我讲，你啥都要替伊问吗？迄个时阵，我只是怀疑尔，也阁无得确定讲，伊就是凶手啊，这无任何证据啦。 嘛，袂当因为哦骗人之事，得让定伊的罪啊，请你谅解啊。刘律师讲也无毋对啦，伊是一个正经的人，咱应该相信伊。看起足奇怪诶。 即个白玫瑰花是赵刚起来才要甲赵运兴致意的对无？伊啊，毋过你若要甲赵运兴致意，毋着去找赵运兴厝内底的人，也是去赵运兴伊安息的所在致意毋才对。赵要要创啊？都会。是都会啥？ 你就是这么善良坚强，所以我们才这样来的。恁怎么跟我讲话呢？真实的，想不到我甲伊的想法这么相近啊！无得看我是郑彦军，到底怎说哦？
喂喂喂 ，Miss Chow， 麦当我袂讲好不好？转世投胎，无你是大叔型的。你叫我燕君哥，是失踪，失踪。别算我唔是投胎转世，啊那无麦当是灵魂交换呢、啊？这点唔是偷一遍哦。你哪知影灵魂交换的代志？李想，无唔对啊，这件代志无虾米人知影，你哪会知啊？哎呦，我凊彩讲讲的尔，恁听个这么认真要创啥啦？哎，电影都冇播啊，就算我唔是啥物投胎转世嘛，一定是灵魂交换啊。呀哥哦，我感觉我内在灵魂一定是一个帅哥，我应该是 Tom Cruise。拜托的，伊嘛是同款爱未死，好不好？啊！我明明知影你是不可呢。是啊，我真正是无辜的啦。我不是超过伊，要甲张医生弄死。我相信法官甲检察官会查出真相，袂甲我判伤重。你若想讲，搁要浪费时间在我身上，不如好好回去甲恁爸好好。卖顾恁妈，为了恁不要惊冤家代志，就烦恼，啊？我不准你安尼威胁，牺牲张玉富。林小姐，我做代志，刚刚需要你的批准啊。我再讲啦。这种被人利用、被人牺牲，反正是张玉富求之不得的机会啊！不管怎讲，这是唯一会当得到我对伊的仁慈、甲弥补的机会。所以你要听话，让伊将所有一切拢替你担落来。只是出来了，伊当摕我给伊的钱，好去过伊未来的生活。这对于这种已经失去所有希望的人来讲，这种教养绝对是爱护。一杯酒，我独担，代表是我对你感激，你对我的帮助。你哪会安尼，就放伊走？你放心啦，我已经照你的意思去做歹人，相信已经了解这件代志的利害关系，还够严重性啊。所以来，就能够利用你的亲情、甲你的目屎去靠近伊。多谢你。桂姨，可是讲赵医师的死，会当还咱一家团圆，嘛算是有解答。我惊，对我的人生来讲是上个重要的，所以我才无惜一切代价，想要还咱一家和好。我无希望，搁任何人会当来迫害。希望你了解我的苦心。明明两个年夜车胎分是不同款的，其中一个比对过底号车的车胎，确实同款，但是另外一个压痕，那会当当作无看的呢？就安尼不爱管吗？真明显，
上级无想要继续调查这个案件，这到底真是要赶紧处理这个案件，还是有另外压力介入嘞？